后来乡亲啊，每一年的2月中到3月底是台南新市杨地甲这种的会幕在开会季节，所以新市区公所要伫2月25这个礼拜六来举办音乐会，欢迎全国的乡亲做伙来观赏。 当日2月中到3月底，伫咧新市新港塘边仔提灯港四周围会有卖400-500丛的羊地架，拄好是开会季节，所以新市区公所要伫咧2月25举办羊地架花彩音乐响宴，邀请在地学校的囡仔含艺文团体音乐演奏，阁有来自各地艺术家现场画图，互民众伫咧烧热的春天，会当享受到一场好耍活动。美食啊、甜点啊，还有一些手做东西哈。 我们也欢迎大家一起来看看花哈。活动除了艺文音乐表演以外，还有台南特色的点心，还有市集活动。嘛邀请市长黄伟体来到现场，替音乐比赛得奖的人来颁奖予伊。欢迎大家伫咧2月25下晝9點來到新港塘提灯港參加活动。 有事没事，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